我爱，我爱着你盛开，就算泥泞走来，一路上我们多了些能耐。杨丞琳直播开唱，清唱照样让粉丝听得陶醉，但下一秒竟然画风突变。我爱，是因为我存在，我们认真感慨，是因为青春除了谁改变我的姿态。我爱，换上络腮胡滤镜继续唱，女神抛弃偶像包袱，认真搞笑，形象大崩坏。那我爱，过去变成了未来。这样好好看哦，我变这样你们还爱我吗？我如果真的就变成这样，你们真的还会爱我吗？啊？还爱？说爱的人一定说谎。和粉丝互动的过程可爱又率真，不止观看人数暴涨，就连男友李荣浩也特别上线留言。妈咪你躲一下，对对，你整个趴下去不够低，我现在叫我妈躲起来。等一下我要给你们看 Yumi 好好笑。就是这一幕让李荣浩说自己看到一位老人躲在沙发上，和杨丞琳超有爱的互动，闪瞎粉丝忍不住直呼快点去认领你的丈母娘。记者唐全报道。